你哦，凭我一个公道啦，伊害我跋倒，我即马规身躯拢在疼，腰疼、脚疼，敢那会当坐你遮？看你是要安怎赔啦？玉辉，代志经过，我听书记讲过啊。卡叔讲，你莫徛伫走道，安尼紧急刹车时阵，你都袂跋倒啊。而且书记嘛有讲啊，安尼真危险，请等去坐，敢毋是啊？是因为我要去上洗手间，我请你司机哦，路边小停一下。伊唔那无懂礼心哦，佮对我大细声呢。是啊，卡叔伊若是较早停车哦，无得卡就袂发生即卖代志。阮是大型游览车，会当凊彩有人停车，安尼方便交通。以前司机嘛有讲啊，伊讲去找一个所在，我去停车，也毋过你硬要叫伊停。安尼讲起来，你嘛是唔对的所在啊！什么我唔对？你是想要推销这银票啊？哎呦，哎呦，是想要推销这银嘛？是你自己搞不清楚状况。好阿弟，这玻璃的代志你莫管啊！你不要对付这种人，点点。这位小姐，你敢有伫个现场？你敢有看到迄当阵的情形？迄若是无，就请你点点啦。哎呦，阿姨。你看起来翘翘啊！我已经讲到遐尔清楚，你哪拢听无啊？足鲁的呢！哎、欸，小姐，你讲话哦，较有底貌的。这位哦，是便衣副医长的夫人。啊，副医长夫人，我冇识识。以前哦，我阁常常甲副医长夫人做伙食饭，做伙困的。啊，我冇识识医长啊，还阁有副医长本人。副医长夫人了不起哦！想要安怎就安怎，就会当无遵守法律。在我的眼内，变阿衰阿桑哦，拢比你搁较古锥、搁较古怪。你搁讲一句啊，我就会当告你哦，公然侮辱哦。阿姨，咱即马来找律师，来。哎哎你实在是真歹啦，歹啦，司机说。阿姨，咱哦，莫甲即个人计较啦。你讲啥？讲较清楚咧，啥物叫做阮即款人？我是倒一款人啊！你敢有啥物无共款啊？敢讲你毋是爸母生？敢讲你毋是食米大汉的？喂，做医生了不起哦、喔，阁想要讲啥啊？你想我拢要靠别人地当活落去啊？啊，你即马拍算要安怎负责任啊？那真正是我的问题，我绝对袂逃避啊！不过即马，想对想唔对，都要毋知。你明日就继续胡闹啊！你也是破坏公司的名声、喔。所以讲到底，你就是无愿意认错，安尼毋是无负责任，囝若无是啥？上无产像你啊，顶个你比我都白过啊，你这叫是无负责任啊！迄是阮家代志，毋免你管啦。恁找人这么爱你，你煞云这么失望着，敢阮良心拢袂不安？当然啦、啊，你有权利去追究什么第二物件，也毋过毋管你惊王。买外观，你的根也是袂当放袂起的，这叫做真正男子汉啦！你是讲啥话啊？你当作你是啥？你是凭啥物质疑我？还是讲你认为家己真高贵？你就是迄款哦，我上讨厌跟生的人啦！哎，这狗囡仔态度真野蛮，若是阮小弟哦，我真会甲伊扒落来啊！哎，阿姨，你敢讲几句啊？那你叫伊一声声讲，要讲我白不呀？你给我讲够！你去啦，哈！好啊，那好啊，你卖个弯啊啦，遐尔大声，这是白音呢。